养生熟为本，元气不可亏；养生熟为先，养心需乐观。大家好，这里是杏林养生。咳嗽、吐痰这两个动作，林阿姨每天都要重复几十次。自13年前的一次感冒过后，林阿姨便总能感觉到喉咙有痰液存在，必须时不时咳嗽一下，吐痰，清清嗓子才会舒服点。不过即使这样，也总是没法把痰液咳干净。跑过几次医院不见好后，林阿姨便再也没管它，于是咳痰便成为了每日固定动作。痰液卡喉这种现象，相信很多人都出现过，有时咳不出又咽不下，更是让人加倍难受。而要解决这个问题，还得从根源寻起，找对因，下对药，才能真正祛痰。什么是痰呢？它又从哪里来的呢？痰是呼吸道的分泌物，它通过支气管纤毛的运动，从肺部向上呼吸道推动，通过正常的咳嗽反射，由气管内经口腔排出体外。正常人痰很少，但当人吸入刺激性气体、粉尘、致病细菌或病毒等有害物质时，上呼吸道、气管和肺部就发生炎症，使分泌物增多，痰量就会增多，如支气管炎、支气管扩张、肺结核、肺炎等。中医说的痰不仅指可吐而出的粘稠物，泛指人体水液代谢障碍所形成的病理产物。中医认为，凡气血不畅之处，即津凝生痰之所。中老年人因自身免疫力降低或慢性呼吸道疾病长期存在，痰量也会增多。中医学认为，中老年人肺、脾、肾等脏器的功能逐渐减退，使体内水液代谢障碍，病理产物不能及时排除体外，在体内积聚而形成痰，痰量就会增多。不同颜色的痰代表不同疾病，不是生病了才有痰。正常情况下，人多少都是有点痰的。健康的痰是透明的，一天大约可以制造出100毫升的痰。而当出现疾病，痰液的颜色和形态都会有所改变。寒痰，痰白质清晰者；湿痰，痰白质滑量多，易于卡出；热痰，痰黄质粘稠，甚则结块者；燥痰，喉咙发干，呛咳无痰或少量黏痰；肺痈，卡吐脓血痰，味腥臭。如果发现痰的颜色不对，注意要及时就医检查并遵医嘱治疗。日常生活中较为常见的寒痰、热痰，以及秋冬季节多见的燥痰。一、偏白偏稀的寒痰。如果你吐出来的痰或搓出来的鼻涕颜色是透明的，质地是清晰的，这种情况多半是寒痰。这类人往往体质不太好，体寒阳虚怕冷，容易生病。夏天可能问题还不严重，但一进入秋冬季节，稍微吹点风，受点寒，感冒就来了，时不时的咳嗽，大便也稀薄。再看看舌头，苔上面一层白白的，严重的甚至像霜一样。对于寒痰之人，我们可以选择用温性的来化霜，这时候可以试试配方简单的生姜陈皮茶。生姜陈皮茶材料：陈皮20克，生姜片10克，甘草5克，茶叶5克，配水1000毫升。做法按此比例，先将水烧开，再将陈皮、姜片、甘草与茶叶投入，冲泡10分钟左右，去渣饮服。2、偏黄偏稠的热痰。如果你的痰或鼻涕颜色是偏黄的，质地是稠黏的，那多半是热痰，主要是因为内感热邪引起的，会伴随烦热、喉咙干痒、口干舌燥等症状。此外，还有一类人痰也是黄的，这种人往往体质偏热，胃火、心火、肝火偏旺，饮食口味较重，时间久了痰会化火，这就需要清热化痰了。可以喝秋梨膏或者来点川贝冰糖炖雪梨。川贝冰糖炖雪梨材料：梨1个，冰糖2到3颗，川贝粉3克。做法：梨不削皮，从上部分切开，挖去生梨的核，川贝粉直接撒入梨中，再将梨合上，蒸煮半小时。3.
吐不出咽不下的燥痰。这种痰应该是秋冬季节比较多见的，表现为咽喉有异物感不适，还有咽部灼热、干燥、疼痛，多言后疼痛加重，呛咳无痰或少量黏痰，咽部发干、发痒、卡痰等等，与秋燥伤阴有很大的关系，多为肺阴亏虚，甚至肾阴亏虚，虚火上炎导致的。阴虚的人更容易中招，这类人一般睡眠不大好，手脚心发烫，稍微动动就一身虚汗，舌头也是红红的。这种重点就在滋阴，梨或者秋梨膏也是不错的选择，还可以试试罗汉果排骨汤。罗汉果排骨汤材料：猪肋排1斤，罗汉果半个，百合40克，玉竹20克，盐姜适量调味。做法：所有材料洗净备用，猪肋排焯水捞出备用，将所有食材放入锅中，加适量水，大火煮开后转小火煲煮2个小时就可以了。穴位其实也是可以辅助调理咳嗽及祛痰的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5个神奇的祛痰穴。1. 天突穴。曲穴位于颈部当前正中线上，2锁骨中间，胸骨上窝中央。方法：食指按揉穴位，以出现酸胀感为宜，每次按揉5到8秒，10到20次。功效可起到祛痰、宽胸理气、降痰宣肺等作用，尤其适用于调理肺脾气滞所生之痰。患者常睡卧不宁，肠胃不爽，饮食受影响。2. 云门穴。曲穴在胸前壁外上方，肩胛骨会突上方，前正中线旁开6寸，锁骨下窝凹陷处，身体左右各一。方法：用拇指指腹分别按揉同侧的云门穴，并做环转运动，每次按摩3分钟，每日2次。功效：长按此穴同样适合调理热痰的一些症状，有助于宣肺止咳、化痰散结、调畅肺脏功能。3. 丰隆穴。曲穴，丰隆穴是化痰要穴，位于腿的外侧，找到膝眼和外踝2个点，连成一条线，然后取这条线的中点，距胫骨前缘约2指宽处。方法：用大拇指点按丰隆穴1分钟，然后沿顺时针按揉此穴2分钟，最后用大拇指沿丰隆穴向下单方向搓2分钟。功效：用于治疗热痰、湿痰、燥痰等病症，尤其适合喉咙里很难卡出痰的人，经常按摩有助于痰液轻松卡出。4. 肺俞穴。曲穴采用正坐或俯卧姿势，肺俞穴位位于人体背部第3胸椎棘突下，左右旁开2指处。方法：趴在床上，按摩者将2手拇指指腹放在2侧肺俞穴上按揉，再用手掌正面拇指根部用力压，使穴位产生酸麻胀感，摩擦穴位3到5分钟，每日1次。功效：适用于各种痰邪病症，可使肺通气量、肺活量及耗氧量增加，降低气道阻力，有助痰液排出。祛痰止咳吃什么好？1. 橘皮。中医学认为，橘子性温味甘，能补阳益气，为理气芳香辛温之物。在熬大米粥时，水开之前放入几小块干净的橘子皮，粥煮熟后不仅芳香可口，而且特别开胃，对腹胀或咳嗽痰多的人有较好的食疗效果。橘皮、生姜、苏叶各6克，水煎后加红糖适量饮用，每日2次，效果也很好。2. 柑橘。中医认为，橘子性平和，具有生津止渴的作用，用于胃肠燥热，有和胃利尿、润肺化痰的作用，适于肺热咳嗽之症。白术提醒大家，吃柑橘时，橘壤外白色的筋络不需要扯掉。中医认为，橘络具有通络化痰、顺气活血之功，是食疗佳品，对久咳引起的胸部疼痛不适还有辅助治疗作用。3. 白萝卜。中医认为，白萝卜能清热化痰、生津止咳、益胃消食，生食可缓解热病口渴、肺热咳嗽、粘稠等症。若是与甘蔗、梨、莲藕等杂汁同饮，效果更佳。此外，白萝卜内含有杀菌素，对伤风热邪、咽喉肿痛、咳嗽有助益作用。4. 梨。中医学认为，
里有清热解毒、润肺生津、止咳化痰等功效。生食、炸汁、炖煮或熬膏，对肺热咳嗽及老年咳嗽、支气管炎等症有较好的治疗效果。咳痰看似小事，但总是咳不出、咽不下、咳不净，就会带来较大困扰。如果治疗后长期反复，那么就该思考一下，是没有坚持用药，还是没对症用错药。只有对症用药，才可能实现药到痰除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养生路上有我的陪伴。如果你也喜欢本期内容，希望大家能给我点个赞，或者留言、分享、订阅。感谢您的观看，下期节目不见不散。